那么呢，我这个标题里就说这个官家啊又赢了，而且是大赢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我们这个观众啊，现在看到这个报告之后呢，非常不满意啊，这个非常不满意之一呢，是觉得这个只处理了一个小小的派出所的副所长，很不过瘾，对不对啊？这个级别太低，很多人有这种想法，对不对啊？那么我呢，发挥我的这个聪明才智呢，为这个事情呢做一个总结，就是他们在处理这个官员的时候呢，这一次他怎么去拿捏，怎么去玩这个游戏？那么我的总结出他有三个原则啊，什么原则呢？第一，对处理的官员越少越好。大家记住啊，就这个事件中，你不能处理很多官员，你就像你不能处理很多警察一样，你处理很多警察伤他们的心，处理很多官员也伤他们的心，因为这些警察这些官员我们还用着呢啊，我们要让他去用去对付这个去维稳的啊，去处理这个公共卫生灾难事件的。那么现在来看呢，根据这个原则来看呢，啊，最初的结果他们只友情伤害了两个人啊，一个派出所的副所长，一个是派出所的民警，对不对啊？那么这个最小化伤害之后呢，有一个幽默的网友又总结了一段，他说：“李文亮医生这个事啊，我倒是觉得检察部这个调查组呢，他真的是中规中矩。为什么说人家中规中矩呢？因为毕竟人家一开始说的就是一查到底啊。”不是一查到顶，大家可以看见啊，八个字的细微的区别。监察委是说要一查到底啊，对不对？我已经前面提过八个字，值得关注。一查到底，这个底就是查到派出所，不是查到党中央啊。大家是这个底啊，是下沉到最低级的官员，这是底，不是一查到顶，顶是党中央，对不对啊？哎，这一个关注。网友的这种幽默和观察啊，把很多这个网友都给这个说的这个几乎哑语啊，无言啊。这个有的人感叹中国文字博大精深啊，有的又说中央派的监察委真是言而有信，一诺千金啊。然后就说：“哎呦，你这个网友啊，说的真有道理，我尽量无法反驳。虽然反驳，对不对？他就是一查到底。”对不对？他就是不能到顶。虽然反驳啊，铁的事实证明就是说，一查到底啊，对啊，他查到底了，一查到了派出所，而且查了两个人啊。那么现在我们知道，有一个叫副所长的杨丽啊，被抽风了啊。这个行政机构还有一个的民警胡桂芳啊，被处理了啊，对不对啊？那么呢，实际上啊，你去看李文亮的那一个训诫书，训诫人有两个。对不对啊？训诫人有两个，那么呢，我老人家戴着老花镜，真的放大了看了一会儿，还有一个叫徐金航的，哎，在处理这个民警训诫人两个人之一的，他是处理了一个啊，我不知道这里头是什么原因，但是我至少知道他是属于什么呢？越少越好的一个啊，减少伤害的一个原则的啊，切实的应用啊，这是第一个原则，就处理官员的时候呢，处理的。啊，越少越好。那么处理官员的时候呢，第二个原则什么呢？级别越低越好，对不对啊？我们可以看见，在派出所你处理到警察那就是最低的了。你不能把炊事员弄去处理吧？他们也不是公务员，也不是警察，他们也不去训诫，对不对啊？所以你只能处理到警察这一级别的，那就是最低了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说呢，哎，大家知道，哎，你处理最低也不行，警察他不可能随便去训话呀。多少得有个领导，因此拉了一个派出所的副所长去垫底，这是第二个原则啊。所以说，处理一个警察，再处理一个派出所的副所长啊，让官员的级别越低越好，这是第二个原则。第三个呢，啊，他们知道这么处理官员的话呢，官员冤枉，对不对啊？因此呢，他们在处理这个最低级别的官员的时候，还要把个一个原则，就处理的越轻越好。啊，所以说你可以看见，这个在对这个官员的这个一二三四五六种处理之中啊，六种啊，官员的一共是六种处理啊，
这个在行政处分的这一级别啊，一共六种啊，最严重的是开除，第二种呢是撤职，第三种是降级，第四种是记大过，第五种是记过，第六种是做警告。哎，他们来了一个倒数啊，一种和二种，倒数第一种呢处理了这个训诫的警察啊，倒数第二的那个记过呢。处理了这个派出所的副所长，所以你可看了他们这个在官员的处理的时候啊，真的是按照越轻越好去处理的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听了我这个说的话呢，你就知道啊，就是按照这三个原则啊：第一，处理的官员越少越好；第二，处理的官员级别越低越好；第三，对低级官员的处理越轻越好。这三条原则处理之后呢，啊，我们的这个。雪亮的观众呢就说，国监委派了这么一个啊中央级别的调查组下去，最后玩出的结果是什么呢？高射炮，射蚊子，对不对啊？北京发射的高射炮射到了这个武汉，再从武汉射到了某区，最后射到中南什么街哈，中南路的派出所，最后射到了一个警察身上啊，一个派出所的副所长身上。好玩吧，这游戏。那么呢，这个你看看这个对官员的这种处理啊，或者这种维护，或者这种庇护呢，你可以想象，就是说是一种什么情况。那么正好在这个期间呢，还发生另外一个案件，另外一个案件是什么案件呢？就这个黄某某这个进北京案。你要拿这个李文亮的这个事件跟黄某某进北京案的事件的处理来看，你把它一比呀，真的把你气死。为什么说你要被气死呢？第一个，在处理黄某某这个案件的这个速度，大概2月26号发生的黄某某进北京的案件，然后呢，3月2号就出来了，处理的结果快吧？然后呢，这个他是以渎职行为导致的严重事件啊，并且说他性质恶劣、影响极坏，给首都防疫工作带来极大隐患的名义来处理的啊。那么舆论分析就说，黄某某进北京案触动了北京的神经，对不对啊？那我们知道，黄某某是因为触动了北京的神经才这么被处理的。而你李文亮，你只是触动了老百姓的神经，对不对啊？大家一比，所以说以后干事情啊，你要设法触动官场神经，而不要触动老百姓神经。触动老百姓神经的话呢，你要指望最终好果子吃，我觉得你基本上指望不到的啊。大家注意这个方法论的差别。那么你可以看见，触动北京神经是什么后果啊？这个。对负有主要责任的湖北省的省司法厅党委书记、厅长等人，监狱负责人啊，党委书记、政委、派出所啊，一系列人进行立案调查，9个人啊，因为这件事情，9个人被双规啊，好，湖北处理还不够啊，那么在黄某某进北京的过程中呢？北京的检查站、小区物业、北京市疾控中心均存在漏洞，并作出相应处罚决定。那么呢，北京市公安局还说，针对黄某某因进京事件是否涉及违法犯罪一事呢，东城公安分局正在展开调查。你可以看见，为什么说这两个事情比起来要气死人，就在这啊，一个是触动了北京神经，一个是触动了民意的神经，这就差别啊。那么，我认为这个对李文亮事件的这个处理呢，这些官员啊，涉及到这个渎职犯罪。但现在来看呢，他根本官方，因为他有一个对这些官员的处理越轻越好的这个原则，因此他只是在行政官员的处理问题上呢，做最轻化的处理，根本就甭想去考虑这些官员做刑事犯罪的这种调查，远远达不到你期待的这样一种要求，这就是这一次为什么说啊，官家是这个游戏中的最大的赢家啊，这是最大的赢家。
那么呢，官家这个啊是最大的赢家的同时呢，在处理这个事情呢，我觉得它还有一个附带产品，还有一个叫有时候叫溢出的效果，那就是什么呢？啊，官方通过这个处理呢，塑造了一位另类的黑色英雄。那么这英雄是谁呢？就是派出所的这个副所长杨丽和民警啊，胡桂芳啊，他们这两人在官方里就成了英雄。为什么他们是英雄呢？是不是啊？这是侠客之侠之异类啊，背官背锅为官为锅去背，为官员去背了锅啊，所以他们是官场的另类黑色的英雄，在这个意义上。啊，芳芳啊，这个大作家呢，最近呢很火啊。关于他呢，现在是社会热点话题，他的名字就是热点话题啊。他就说了啊，时代的一粒灰落到了中南街啊，中南派出所头上，他们就是一口锅，对不对啊？他们就是一口锅啊。那么呢，在这盆大棋里头呢，那个冤屈是按需分配的。你等于说这两个警察啊，你是为党国背了一口大黑锅。那么呢，在这样一种情况之下呢，啊，你既然你是党的人，对不对呀？你要为党献出一切，让你背一口锅，你没有牺牲啥，而且还是党看得起你，这是一种荣誉啊。那么你愿意背这个锅，你就是党国的英雄。所以说啊，这个监察委这个事件呢，前后呢。啊，弄出两个英雄，第一个就是说李文亮成了一个民间的英雄，那么第二呢，中南派出所这两位民警现在成了官方眼中的背锅大侠啊，背锅的英雄，对不对啊？那么官方肯定会感谢他们啊。我认为这两个派出所的这两个人啊，在底下官方肯定会有安慰啊，不要伤心。也不用设想，一点不意外。那么呢，在这样一种情况之下呢，你等于是这两个这个官员，这两个警察呢，为所有官员挡住了这个子弹，对不对啊？他们就不成了那个黄继光啊，成了这个英雄完成啊，向我扫射的这样一个英雄啊。那么我们可以知道，现在正是因为这两个人挡子弹，所有的官员都。无法，这个你开枪的话，你扫射不到他们了啊。那么很多人提到令人不齿的武汉中心医院的蔡丽书记啊，当地政府的执法机关，特别是武汉卫生系统啊，武汉市政府的官员，以及更多的官员，他们将无一受到伤害。所以说啊，这个派出所这两个人啊，成了挡子弹的大侠，成了背黑锅的大侠啊，当然就是党国的英雄。所以说这个事件啊，一共出了两个英雄。第一个英雄啊，是人民眼中的李文亮这个英雄。那么第二个英雄呢，是党国眼中的杨丽英雄，还有党国眼中的这个民警啊，胡桂芳这个英雄啊，一共是两个英雄啊。那么这是第一个，就是说官家是大赢啊，官家以最少的伤害，对不对啊？把这一场大的这个舆论海啸给忽悠过去了，对不对？这是官家大赢，这是我要谈的啊。这个方面，